哥，感谢您收看《皇室战争第一视角实况攻略解说》。好，那今天姜思跟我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铁棍团队的姜思。这一期视频呢，我和尚哥一起录，这也是我的第12期视频了。我的多少期视频记不清了，反正是挺多了。好，那么今天的内容主要是录一个我们俩打对战啊，那个打友谊赛。那我先把手里的我。因为我创一个部落叫锦格赛部落，欢迎大家多多加入。我先把我这个声明让给我小。就是对，这锦苗赛部落呢，就主要是以锦苗赛为主，然后呢，基本上每一周会开个锦苗赛吧。嗯，算是吧。我说一下那个我。好，那我们等他同时也看一些看一局皇室 TV 好吧？好，就一个皮卡丹王。三枪狂暴乔夫的一个流派，对方对抗胖毒，还是毒胖，13级对13级啊。好，我来了。好，那我们放四成给大家看吧。好，5级公主啊，满级啊。哦哟，啊，他也是三枪。公主要活进来才是哭。不，那不是我写的。过来，你别看你写的。我放四成可以。好吧，那给大家看，简单的看完吧，放四成。哦，这个赢了啊！所以呢，看皮卡双王还是很强的，好吧，单王。好，他发友谊战了，好，先接受我们部落邀请。好，你发友谊战吗？我看看我这个卡组，行，我先开个免费宝箱。你不就想看我的卡组吗？我先开个免费。大家知道啊，我是8阶，他是9阶啊，他是9阶，所以呢，我即使打不过他也是有情可原的，因为至少高一阶呢。挺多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身上都是胖车。胖车胖车呗，关我什么事儿？胖车，你们都打的不是条道，这是。完了，用啥去刷车？我建议你把这车废了吧。我们换个道打好不好？换个道打。哎，那个你在站着住着呢，你再说话。你随便。我先弄一个彩旗中。我真的是随便。你看，你彩旗中那边了。你想，你不是说还是把彩旗放到那个雪多的那边吗？对啊。那你就打那边。随便你随便，其实我们反正打的挺好的。对呗，放一个让狗加快速度。No。No， 加农炮快，加农炮。No， 法师，这该死的法师，哎呦，啊，你这法师，这个不赖我，不赖你赖谁？我就想说不赖你赖谁啊？不赖你还有人赖吗？No！
两百左右。我这个名号3000多，对，就是这个。嗯，可能1:0，2:1，2:1。好，那么最终以2:1他战胜我，嗯，一分之差。哎呀，你光他人1000多血了。那也是2:1。那行，我们每人有换流派的时间，行吧？换流派。你换吗？输者换流派。行，我换流派。行，我换了一个猪的流派啊，你还是那流派是吧？对。行，来，等等，这回我发。换猪的流派是吧？我也换。哎，你不能根据我那换。我没根据你的换，我这个显示不了，我显示的还是你那个流派。那我。那我这显示的还是你那个狗的流派。那我还是用狗那流派。你还用狗那流派？嗯，稍微。是的。嗯。是猪的。我应该跟我根据你的流派配，这样我根据你的流派用我三个里面的一个卡组，就是我不根据你的流派克制，我用我三个卡组里面一个流派。我说一下，第一个卡组是皮卡双王，第二个卡组是毒狗，第三个流派是猪。那不能啊，那你太作弊了。那行，你随便。那你还用狗那个？太作弊的意思是我根据你那个。配一个，但是我不配。基本上这个太作弊了。那行。那行，开战。3-4-3-0-4-4，嗯。毕竟我这些他。一发弓箭儿。我原就是那个风花的那个什么呀？什么？才不是呢。怎么？哎，我就不相信谁没有看过解说。一头裸猪，怎么样？你的狗？你帮忙，我帮你。瓦西利在动。我知道，我知道电车打不死瓦西利一下。哎呦，装了你！我原来就知道。原来不知道吗？原来知道。你这法师有点多余，感觉这这6块钱。那你应该把法师放什么？那我不知道。法师应该可以换一个投弹兵。也是我的节奏，都是节奏。好趁那个之余，可兼之余啊，中一发采集器。哦，双胖子，这有点难对付。哎呦，电磁炮有范围伤害哈，我都给忘了。电磁炮怎么可能有范围伤害呢？我觉得电磁炮单个比较好。气人呐 ！Yes， 赢了一局传奇的人。你说你传奇的还打不过一八阶的？哎，我也换一个流派啊。
现在留刘海别动。那不行。这样。哎，那你怕了吧？哎，你也知，你不知道我的刘海，我也不知道你的刘海。现在我们只能说。哎，等等，那我刚刚就没有像你这样。哎。闭了吗你？你跟 Nice， 你跟 Nancy， 不是 Nancy， Nice 啊。我打死你这个死人！这样吧，你随便弄一个牌，我也随便弄一个牌。我还用那个拼完键的牌。你。他。对，然后苍蝇海。其实炼精灵可以当完冲当完剑。你这样不好。还厉害。你可别连一个七级都打不过。我七级打不过是吗？有人投篮运动能不能打一下？不能。他是八级投篮兵。行吧，这期录了12分钟了，要不咱们到这儿吧。等一下，他赢一局，我赢一局。你看你怕了吧？最后一把友谊赛。谁怕了？那就等我打完那个，你可以观看。不过最后一把一定要打。那我随便配个流派先。哎呀，你害怕了？用点真本事。我随便配个流派。用点真本事。哎，我可不知道你的流派，你也不知道我的流派。这样最公平，谁都不知道谁的刘海。大家说是不是啊？哎呀，配三枪的。其实人海流也，我还没拿到这个卡。其实人海流也不错。一个卡。人海流其实也不错。他一个就是人海流。我可以一直用哥布林头毛手在后面，哥布林头毛手在后面派上皇家驹一个，然后这样冲过去。皇家驹本来都能升十级了，都给我们部落人捐了。实际皇家驹不算厉害。小吴也能升七级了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不换流派可以，就是我，但是你也不能换流派，你可以从你三个流派中挑一个。我真给输了。靠，你连一个七阶的都打不过，那是没有什么对坑的，是实力问题。要是我有万剑的话，我就能赢了。这样吧，哎，咱们俩打一把。不是，你看你不敢了吧？不是，我知道你用哪个流派。不行。电车那个。不行。我没换，那点，点了。你肯定下配的，那你就怕不敢。不是下配的。不是加配的，就是不是。那你说你这干什么？刚刚那个。能打到。什么叫本来能打到？可是就是没打到。
啊，没打到就是没打到。要是这局我还认识你了，那你太没有脸了，对吧？被一个八阶的人家打过了。八阶的。被八阶的。哎，我可还是刚刚那个。哎，山炮。我不知道。哎，有一次我就打到了。我这个流派没有什么散兵，就弓箭手是散兵，然后就练精灵，练精灵又不能当防守部队打来打。练精可以，但只能对那王大军那些比较管用。你要是真正散兵，就弓箭手一个。你这毒药派的意义不是很大。尖炮，就知道，我也就知道。你关机了，我手机。嗯。手机关机了，没电了。没电了。你还录着吗？录着呢。那先别打了。嗯，没打。哎。没打了。那是跟刚刚你跟我说之前拍的，我从这拍的，然后往这走，不公平。这局算平局吧，是吧？不行。这局算平局行吗？哎呦，你这不发了。不是，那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那如果我刚那不拍的话，那就平局，那一直往下。那你刚那不拍的话，我肯定赢了。那三分钟。你刚那不拍的话，我肯定赢了。你那卡之前40多血了，我随便一个法术一过去，你那卡。是你没电了。那是我没电了，我都说没电了，你还拍？我那卡不是40多血。那你还拍？好多血呢，我那卡。就是40多血，要不然我看。来，我们看，绝对40多血。你别抢过我。绝对是40多血。你别打，你抢过来的。快点四倍。那么老把这个赢不赢看那么重，然后直接40多血了。那你这他也剩500多血了。哎。弓箭手可以的，刚才弓箭手本来是700血的，弓箭手本来也可以的，绝对有700血的，500血，然后我猪过去，主要靠猪，那弓箭手500血也可以好。那我只要防，那你弓箭手加猪，我加什么炮，我再什么小皮卡你。但是你，那这把得算我赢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，哎，我们再要不然那我手机充好电，我们来100啊。那充好电再录一局行吗？再录一个，这把那这把就先到这。啊，你也还用那个流派？对。那好，那我等僵尸手机充好电，啊，然后有电了，然后再录一个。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，没兴趣的话就可以不看。反正这期视频就到这儿吧。那个游戏，那个可以看一下我的用户空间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